完了，多了。你总是看起来那么虚无。脑瓜子搁这儿呢。我靠，你是哪吒？不是，你不说给客户送货吗？这半天了人呢。啊？跟客户说有事儿来不了的。那你不早说、啊？走走走走。等会儿你的地点。啊？我还有小才艺没给你说呢。你别才艺了，猴哥该叫我回去了。你跟他身上什么味儿啊？可能我车里空调有异味了吧。反正也不来的，我自掏腰包。不太好吧这。但是，你得看我一个小才艺。啊？玛卡巴卡阿卡瓦卡米卡玛卡姆，睡着了。嗯，那哪吒先回去上班了啊，晚点来接你啊。你干嘛去？我上厕所。你真以为我喝多了是不是？啊？